如何发现自己的孩子是不是左派？如何发现自己的孩子是不是变性人？有越来越多这样的研究，越来越多这样的专家教授，现在左派的大妈都出来说有最新的发现，说他是怎么发现他小孩是变性人的呢？因为他的孩子吃绿色的蔬菜。他的说法是，大部分的男生都吃绿色的蔬菜，大部分女生都会吃其他颜色的蔬菜，所以说他在那个时候就发现他的孩子是个变性人了。总统大选的选战现在已经开打了，代表民主党的其中一个人，甘乃迪家族的 Robert Kennedy Jr.， 他想要带领民主党回到以前的民主党，他爸爸跟他叔叔的那个时代的民主党，会有用吗？今天来好好讨论一下。抵制 Bud Light 已经变成一个流行的样子了。最新抵制 Bud Light 的组织是同性恋的酒吧。为什么会这样？抵制 Bud Light 的啤酒不是应该是保守派做的事情吗？为什么连同性恋都开始抵制了呢？首先，我想要来先感谢支持我们的会员，我们的会员数量已经达到了每个月100个人，每个月有2200的奉献，真是非常感谢各位一直以来的支持。AI News 爱报道，但是这样的收入其实远远不够的。其实我们每个月都还在经济危机当中，所以说在我们开始之前，请去我们的网站 loveainews.com 或直接到下面参加我们 Coffee 的会员，直接的来支持我们现在做的事情。这个频道是100%由你这样的观众支持的。我知道大家生活都很不容易，生活很忙碌，赚钱很辛苦，但是我们真的需要大家的帮忙。而且不只在金钱上支持我们，我们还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进步，一起改善自己的人生，一起传达正确的价值观。加入我们的会员之后，就可以参加到我们 Discord 的聊天室里面，里面100%都是跟你一样志同道合的人，不然他们就不会来支持我们的事工。抵抗左派的文化侵蚀，我们每一个人都要一起付出，而且一起抵抗。请帮我们按赞、留言、分享这个影片，当这个新闻频道的后盾，让我们一点一滴的翻转这个时代，从自己的家庭开始，建立基督的价值观在我们的社会里面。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变性人的议程、说法、观点、原因，每天都在改变。他们叫这个叫做进步、进化。有一位心理变态的母亲找到了一个最新的证据，来说变性、灵魂生错身体是真实的，就是你吃什么蔬菜。Had anxiety and would never sleep, and we couldn't figure out what the problem was. We took him to specialists and neurologists, and he had brain scans trying to figure out why he couldn't sleep. Then, as he grew, he got to sleeping, but his food choices were odd. They were always like green vegetables, raw green vegetables, which, if you know kids, most kids don't like to eat those things. And then the precocious puberty. All of those things, once we figured out that he was transgender, when he came to us and told us that he was transgender, when we went back and realized that the pattern of everything that he had experienced as a child, including eating green vegetables because that boosts testosterone, were just methods of his body trying to become who he was meant to be. His brain does not match his physiology. 对，这就是现在很多脑子不清楚的人的说法，就是一个男人的脑子在女人的身体里，或者是女人的脑子在男人的身体里，这是不可能的，因为一个人的脑就是那个人的身体的一部分，一个人的脑不会生错在其他的身体里面，因为脑也是身体的一部分，脑是一个真实存在的、实际存在的事实，是一个人类的器官。很明显的，这个女的根本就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她觉得她自己的女儿是个男孩，因为她女儿爱吃绿色蔬菜。这个好像很好笑，好像很愚蠢，但是真的很难笑得出来。类似一个好像人想要试图笑，但是因为这个是一个完全邪恶的，一个邪恶的母亲，无所不用其极的乱找一堆理由来摧毁他女儿的人生，所以非常的难笑出来。我会提到这个影片，是因为这个母亲在一个公开的场合上，为了左派的政治目的，为了左派的这个
法案发生，地点是在路易西安那州，建立了一个法案要来保护孩子，避免变态的人或者变态的父母去做这些丧心病狂的事情，毁了小孩的一生。这个影片对我来说不只是在说变性人的议题，我相信最近大家都已经听到这样子的新闻，应该已经听腻了。但是我在这边想要强调的是信仰。非常多的现代人，包括我妈，我的很多家人都会认为说传统的信仰、传统的宗教都是迷信。他们认为说宗教，特别是基督教啊，如果说你叫他们去拜什么日本的神社啊，去拜妈祖的话，他们是百分之一百可以配合的。但是他们还不像左派那样激进。很多左派的人士认为说，基督教是不应该在社会上有任何影响力的，基督教不应该是我们国家的灵魂。他们认为基督教相信一个完美的神，完全的神，什么道成肉身，什么什么死里复活，简直就是一群被集体洗脑的神经病。没错，那是他们的想法。然后对，现在自由派认为说吃绿色的蔬菜就应该把那个人的生殖器，健康的生殖器切掉或者是彻底破坏，然后透过一整个整容还有化妆，把那个人变成一个很恶心版本的相反性别的另外一个人。我在这里不是说宗教很容易了解，而且都没有什么神秘感，但是如果你觉得基督教的文化很奇怪的话，很难理解的话，你就等着，等到非基督教的文化的样子就好了。如果要我们跟着现代化的这个民主党，我们是完全跟不上的。我们现在有各式各样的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宣布参选了，然后民主党目前好像有三个也宣布参选了。 Joe Biden 是来自自由派建制派的这个候选人，他的方向就是左派想要什么东西就是他的政策。 OK， 最大声、最吵、最不合理、最能扭曲尝试的就是 Joe Biden 的方向。还有这个一个叫做 Marianne Williamson， 他是一个这个暗黑的占卜的一个 New Age 新世纪的一个邪教的候选人。然后还有一个人叫做 RFK Jr. Robert F. Kennedy Jr. RFK 的角色呢，就是要从过去来的一个这个民主党人。让我们来看一下 RFK Jr. 对于移民政策的说法。他说 Francisco Oro Pizza Perez Terry 因为谋杀了五个人遭逮捕，其中包括一名九岁的小男孩。 Tory 是一个墨西哥人，已经被驱逐出境四次了，拒绝犯罪进入这个国家，并不是在反对移民的虚伪，事实上就是让他们真的进来的总统才是真正虚伪的行为。我将会执行一个守护边境的方针，我也会扩张合法的移民方法，让我们的国家变得更好。然后就是 RFK for 2024。这个说法，这样子的想法，大概是差不多1960年代的时候的民主党的方向。我认识很多的爱国者其实以前都是民主党的，因为现在的民主党已经不是同一个民主党了。共和党对于移民的方向也很多不一样了，很多共和党的人现在是想要停止或是暂停移民的。现在的美国想要在移民上面有更多的作为，民主党希望有更大的、更无限的这个移民。那这个新闻我们没报道，但是白宫前几天才出来说，现在每一天大概有10000人跨过边境，所以有一年就差不多有365万的非法移民侵入到美国，再加上100多万的合法移民，这个就是现在民主党想要。对他们来说，一堆外国人进入这个国家，对他们来讲是有绝对的政治上面的利益。共和党的立场一直以来都是在说，不对，我们是要越来越多合法的移民，然后呢，不要这么多的非法移民。终于现在有共和党的人开始说，我们开始限制合法移民了。如果你看民调的话，绝大多数的美国人现在是反对大量的移民的，不管是合法的还是非法的。这边是来自 Harvard Harris Poll 的民调显示，我对于这个民调比较认同，因为他问了比较真实的问题，而且是比较针对性的问题。例如他会问你说，你理想中每年的移民人数的数量是多少，而不是说什么你认为美国应不要移民，你喜欢移民吗，那种大家只会为了当好人而说出来虚假的话的这个问题。那当被问到说每年的移民应该要多少人的话，大部分的回答的数字是差不多在50万 half a million 或者是 under 1 million， 就是100万以下之类的。这个数字跟我们现在每年400万、500万一年是差非常非常多的。
现在美国是非常两极化的，这次总统大选也是这个样子。 Robert Kennedy 基本上不会有任何人投给他，现在已经没有所谓的1960年代的民主党的空间了，他们一定要选边站。保守派跟共和党的人也常常掉入同样的陷阱，就是什么哦，我们让时间倒退到20年前、40年前 ，OK， 我们两边都不要得罪，我们要找一个至中的方式来做事情，这样子大家开心不就好了吗？我们回到80年代的时候，雷根总统那个样子不就好了吗？但是问题是，时间不是这样运作的，政治也不是这个样子操作的。道德不是这样子运作的，我们不可能回到过去，也没有任何过去的方法可以来拯救我们，我们只能往前走，只是我们要走的是正确的道路，还是我们要往地狱走？每个时代都有不同的思想，这些思想会有因果关系跟权力斗争，会导致整个社会的运作模式来创造出来这些历史事件。我们回到过去之后，最有可能发生的事，就是回到我们现在的原点。所以关于移民的问题，我们应该考虑的问题应该是移民的意义是什么？美国开放移民的政策的意义到底是什么？是要为了在全世界各个角落伸展正义吗？还是移民是要来吸取美国需要的人才，让美国变得更好？如果是有这个样子的考虑的话，就会有两种截然不同的移民政策。还有谁来掌控移民政策？是一群自由派的人，对人民没有任何的责任的神经病。还有是谁来掌控移民政策？是一群自由派的人，对人民没有任何的责任的神经病。他们掌权的话，每年合法跟非法的移民就会越来越多，几百万、几百万的增加。那如果是美国人呢，都可以，美国人在乎美国的价值，在乎努力工作，在乎美国的整体国力的话，那就会大幅的减少没有美国价值只想要来这边分福利的人。不管怎么样，我们都不可能回到1960年代，我们没办法停止时间，我们没办法停止历史的进程，所以我们要选出来的代表我们的政治人物，就是要一个非常了解而且在乎现在是什么样的时间，该做什么样事情的人。对于像 Robert Kennedy 这样子的人，我为他鼓掌，因为他试图要把他的党拉回到一个比较有脑的地方。但是事实就是，美国回不去了，我们没办法回到过去，没有人会来救我们，我们只能走正确的道路来救我们自己。我们现在的选择很简单，就是我们要选择跟随耶稣回到神的价值观，还是我们要被左派拉得下地狱？我们不可以模拟两可，现在已经没有所谓的保持中立了。例如芝加哥的同性恋酒吧现在也开始抵制 Transheiser-Busch 百威啤酒的母公司 OK Anheuser-Busch OK 同性恋酒吧停卖百威干什么？现在不是保守派的人在抵制百威吗？没错，我们的确也在抵制百威，所有的人都在抵制百威，川普也出来发声明说要来抵制百威，很棒。就算他儿子在好像在里面有股份吧 ，OK， 我不知道，我只知道他出来要我们停止抵制百威。那为什么现在芝加哥的同性恋酒吧也开始抵制百威了呢？因为这个 Transheiser-Busch 做了一件事情，就是他们的 CEO 出来说 Bud Light 跟Dylan Mulvaney 没有任何的关系，说那只是一瓶啤酒啊 ，OK， 我们也没有卖出去，也没有同意他去打广告，我们也不喜欢他们啊，我们也不喜欢这个 Dylan Mulvaney 这个人啊，不要再来抵制我们了，赶快回来买我们难喝的啤酒吧。他们没有出来挽回那些真正买他们啤酒的保守派吗？或者就是一般的人吧？他们的行为只是冒犯了那些 LGBTQ 的人 ，OK？ 那些人因为这件事情开始买 Bud Light， 为了抵制保守派。那现在这些 LGBT 的人也不爽了，所以 Bud Light 这间公司又再度做了历史上最错误的决定，导致现在芝加哥的同性恋酒吧 Gay Bar 也开始抵制百威的品牌。上面说，所有 Two Bear Tavern 的酒吧现在全面下架 Anheuser-Busch 的这个啤酒。因为这间酒厂对于 LGBTQ 族群的这个打压，他们对于 Dylan Mulvaney 的行为，代表说他们多么不在乎 LGBTQIA+ 的族群，特别是这些变性人的族群。这些变性人呢，在这个国家已经遭受了不断的攻击了。那有人说什么？就是 Bud Light 不会看 AI News， 所以他当然不会听进去我的建议。OK， 他们只会不断的做出最愚蠢、最无知的商业决定。现在只有一个方式可以扭转他们这个公司的局面，
只有一个方法可以拯救这间公司的销售。之前最好的行动就是闭嘴，让时间冲淡一切。这个是 Marketing 101， OK？ 当公司发生丑闻的时候，闭上嘴巴，暗自承认错误，让这个道歉似有若无，好像真的很懊悔，但是没有公开的道歉。结果他们没有，他们做不到， OK？ 他们就是要出来讲话。接下来他们能做的事情呢，就是发布声明，坚决的、坚定的抵制变性主义，承认错误，而且彻底的跟 LGBTQ 的这个族群切割。LGBT 的人口占美国的人口总数不到 5%， 他们不会对你的产品、对你的品牌造成有什么意想不到的成长，连维持你的公司的运营都是一个问题。第二个，他们的思想跟方向是完全错误的，而且不真实的，所以长时间下来讨好他们族群绝对对你的品牌没有任何的帮助。第三个， OK， 这就是这个 Anheuser-Busch 的这个选择，就是如果你站在马路中间的话，你就是会被卡车碾过去。现在公司没有空间来选边站，有些政治立场是可以不做选择的，但是有很多东西是必须要选择的，例如说女人应不应该有厕所，要不然就是女人有厕所，要不然就是没有所谓的女性厕所。这个事件唯一能做的事情就是出来说我们错了，变性人是错的，我们出来承担责任，我们开除这整件事的 一系列的这个负责人，我们支持的就是那些大学的 party 的这个年轻男性，还有在工地工作的工人，我们支持男生上男生的厕所，女生上女生的厕所，我们反对男人可以去女人的体育项目比赛，我们支持事实 Budweiser， OK， this Bud for you。 谁都会犯错，我们也会犯错啊，对不对？我们要会做，更会做的事情就是承担我们犯的错误，然后我们重新拍广告 ，OK？ 把那只青蛙请回来。Why? Why? Why?而且呢，这只青蛙不是同性恋 ，OK？ 我们是个男人的公司，拜托你们继续回来买我的啤酒。对不起 ，OK？ 我错了，跟天主教的时候悔改的时候一样 ，OK？ Mia culpa, mia culpa, mia maximum culpa，OK？、Okay? 我错了，我错了，我真的大错特错。如果今天 Bud Light 出来这个样子说了，大家就是会回去买他的啤酒，就像我，我根本不想喝他们的啤酒，我根本也不喝啤酒，我。也会去买他们的啤酒，只会为了表示支持，支持他们承认错误，支持他们认罪悔改，支持原谅，而且想要告诉全美国的企业，他们也应该要这样做，一个杀鸡儆猴的一个方式吧。没有达到这样子的标准的任何的商业行动，商业promotion 都是一点用处都没有的。保持中立，谁都不要得罪，维持和平，两边都讨好，就是会让整间公司烂掉。我们就是活在末世的时代，相信大家如果看不出来的话，也应该都有感觉了。不要有侥幸的心态，不要觉得说没关系 ，OK， 现在经济烂了没关系，川普回来了之后就会好啦，对不对？美国真的回不去了，这三年的伤害是非常非常大的，不是川普跟共和党保守派在短短时间内可以改变的。很多人认为说最近发生的银行事件就是还好啦，对不对？那种左派银行啊，所以他们倒其实是保守派的胜利，美国会挺过去的。但是这次其实真的很不一样，这次美国的零售业、美国的经济真的是会改变很多人的人生。在这里我带大家回到一下我的这个老本行服装产业，很多这些之前都是我合作过的客人或是我服务过的客人。 COS 这间店现在被归到了这个 Moody 的这个倒闭观察公司，财务上面出了非常非常大的问题。 Macy's 去年关了125间店，而且开除了2000多名的员工，今年预计也要关差不多50间店。这些大型大规模的商店缩小了之后回到原本的规模的例子非常非常的少，大部分倒闭就是完全倒闭了。
Target 也要关掉很多店，特别是在大城市的店面。上面说，不但供应链出了问题，而且在大城市里面有太多偷盗的案例，而且利润掉得非常非常离谱，几乎每一间店都在赔钱。然后呢 ，99 Cents Only 这间店啊，因为通货膨胀的关系，还有物价上涨的关系，完全没办法正常运营，已经连续三季出现了负面成长了。Office Depot 至少今年要关差不多超过300个店面。JCPenney 已经惨很久了 ，OK， 我还在服装产业的时候，他们就已经很惨了。今年他们会更惨，要关掉更多的店啊、像说什么 Gap、Banana Republic 关了50家店 ，Guess by Marciano 要关差不多100多家店 ，Foot Locker 要关超过400多个店家。大家可能都会说，这都是因为大家在网络购物啊，对不对？网络购物现在其实也是非常非常惨淡，因为油价的关系，各大的线上商店也都因为油价跟运输的关系都在赔钱。这个真的不是在吓人，这些真的会导致非常多的人失去工作，非常大的经济动荡。每关一家店都是少了差不多100多个工作机会，店员、店长、清洁工，年轻人没有工作，生活变得更没有目标。年轻人读了一堆书，没有任何的工作能力跟生存的机会，但是却背着一堆学贷，然后又没办法付的时候，在这个时候，我们每一年还有400多万的移民来美国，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自杀行为。未来的美国很需要神，很需要神迹，很需要祷告。我不知道圣经里面的这个末日是什么时候会到来，但是美国的 Golden Age 已经正式结束了，就连最乐观的巴菲特都这样讲。在这个时候，我们当基督徒的人更不可以模棱两可，更不可以两边都讨好，更不可能用什么爱的名义跟世界妥协。就跟今天的例子一样，我们两边都不选，站在路中间的话，就是会被卡车撞。这个时候我们更是要分别为圣，而且要彼此帮助，不只是支持保守派的企业跟公司，我们跟我们的灵舍更是要互相帮忙，而且我们更要加强我们自己，我们的教会，我们的牧师不可以再跟世界妥协，因为很快我们就即将进入一个后基督教的世界，后基督教的美国里面，到时候世界会变得非常非常不一样。但是我们可以确定的就是，如果我们跟 Bud Light 一样模棱两可，处处跟世界妥协，当一个不冷不热的基督徒的话，我们的后果绝对是被神从口里吐出来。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